对，对了，我管了嘞，有的嘛。这啥样？OK 吧？我看他是这个的主角还是？还哪个？哎，到了我这样把你逛了，不了嘛。发那时候我就跟你讲，你这家伙把你庄稼的一个事情，这个事情还没到家里出一个电话，有一个电话在上来。我都跟你讲，我都跟你讲了，是的呀，我把你装好不好？你这个玩意儿够大的。